早上啊，必须得吃三系大哥亲自买的早餐才有感觉。三系大哥现在在咱们店啊，不只是修车，现在还兼职干后勤。吃完三系大哥买的饭，咱们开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看看今天咱们修点啥。兄弟们啊，今天咱们修一个夏季最容易出现的问题，就是空调不良。咱们这台车呢是一个13年的宝马525。经过咱们检查呢，这台车的空调压力啊不正常，低压高，高压低。这个现象呢，典型的是空调泵的问题啊。咱们今天呢就更换一个空调泵。空调泵的故障呢，在宝马车上呢也是非常常见的啊，尤其是一些老车上。那么故障点呢，主要体现在几个方面，一个呢是空调泵的泵头不转。那也就是说咱们这个电磁离合器呢有问题了，但是咱们这台车呢泵头是转的，那么呢这个问题就可以排查掉了。那么咱们这台车呢应该是这个活塞呀磨损了，造成压力出现问题。一般这个如果空调泵的泵头有问题呢，咱们一般是可以单独更换这个泵头的。往期视频呢也给大家换过，单独更换泵头的话呢，节省一部分成本。但是呢，如果这个压缩机内部磨损的话，一般呢咱们就更换总成了。同时和大家说一下啊，这款机器啊，N20的这个空调泵的高低压管的密封圈是非常容易漏这个制冷剂的啊。它有一个改进措施，更换2个密封圈，然后更换一个改进的支架，这个位置呢达到一个更好的密封。夏季这空调系统属实是故障率高啊，这个车换空调泵。咱们这台车呢，也是换空调泵，已经换下来了啊，而且还是丰田。这个呢是咱们摘下来的旧泵，新泵呢咱们正在安装，咱们安装了一个法雷奥品牌的这个泵，质量呢还是非常的不错。更换空调泵需要注意的事项呢，就是记着咱们这干燥罐，也相当于空调系统的这个滤芯儿，一定要把它换掉。当然了啊，如果你要是因为泵头的原因，这个空调泵有问题，咱们可以不换。如果要是磨损的原因，这个东西是必须得换掉的。正好借这机会呢，和大家说一下啊，夏季空调不良的原因都有哪些？其中一个呢，就是咱们更换的这个压缩机本身的故障，这是呢遇到最多的问题。第二个呢，遇到最多的就是这个空调系统堵塞，散热不好。还有一些呢，像膨胀阀或者是蒸发箱堵塞也有的。基本上呢，空调制冷不良的问题呢就是这些。那么每个问题的处理办法呢肯定是不一样的。给大家的建议呢，就是空调系统呢，咱们不一定说定期清洗管路内部，但是呢，咱们的冷凝器，包含咱们的水箱，一定要定期的清洗，最长时间咱们2年也要洗一次。顺道咱们再清洗个水箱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水箱堵的。这就是刚才说的，冷却系统必须得定期清洗的。兄弟们呐，这空调泵一换完呐，这小温度啊，看见了吗？3.5度啊，用3系大哥话来讲，那是邦邦的。这要是在车里开一晚上，那我估计第2天真能给你冻邦邦硬啊。